哥，看见没？就是那个女的。老啊，啷个问她肚皮是鼓起的哦？怕是怀疑起了哟。这个怕子嘛，怀疑嘛，证明她能生噻。可是娃儿不是我的的嘛。现在这个社会，你去个头婚的，你就敢保证怀的娃儿是你的啊？你也不敢保证噻。这都好，这直接就不是的你的，免得你猜来猜去的。他也不晓得娃儿是哪个的，免去了后顾之忧。虽然说娃儿不是你的，但是媳妇儿是你的，你说对不对嘛？老王，你看他恁个瘦，还怀个娃儿，啷个遭得住哦？这个你怕子嘛？你自己的家庭条件，你心里不清楚吗？他本来就瘦，他嫁过来之后，把娃儿一生了，还免去了受孙啦、叔亲啦这些开销，多省事儿嘛。老王，那些我都觉得可以接受，但是我听村头人说呀，他偷人的吧？这个你怕子嘛？又不是天天偷，隔三差五偷一下的嘛。多数时间嘛，还是属于你的噻。哥，你把格局拉开嘛。哎呀，就这样子定了。